俺说那个500人钱你，帮你钱你当哪家这次来都是大车呀，这是的同个穷的要了，这个当初我在我去拍破，风开了不这年空来接，这个当初我在我。演唱会的帕拉米节奏夏林别等的现在的站那跟了穷。
放那的是来撇地，也给他们早起来吃你，